我正在等我老板的支票呢。我老板也正等着你的支票呢，乔恩先生。不要让我控告你哦！你真的要控告我吗？我的工作就是将别人告上法庭。听着，这就是我今天下午的时间安排：1点控告国王对吸气扣税，2点控告国王对呼气扣税，3点控告国王对憋气扣税，3点半控告国王对停止呼吸扣税，4点去拜访一下国王的堂妹，4点半控告国王堂妹不和我睡，5点控告国王强行和产牛奶的奶牛睡。因为加菲猫每顿都要点12份维多披萨，所以导致乔恩很快破产，现在连2块半的钱都拿不出来。然而倒霉的是，他竟还遇到了一名控告律师，狠起来连自己都控告的那种。于是为了还清这笔债款，乔恩决定把家里没用的东西全都给卖了。可谁料这一幕恰好被控告律师瞟见，于是他当即让司机停车，否则就控告他。而乔恩意识到这些东西不够还债后，便决定再去家里找找。自然而然，贴价格标签的任务就到了加菲猫身上。然而没想到的是，他非但不好好完成工作，反而还打算把欧弟以2分钱的价格出手。虽然这只是一场玩笑，但控告律师的女儿却看上了欧弟。你想买他儿子？或许我可以把价格谈得更低一些。求你了，爸爸！哦，好吧，乔恩，我要买这只狗。乔恩听闻后一脸懵逼，紧忙走出来解释欧弟是不卖的。可控告律师却表示他身上贴着价格标签，这是合法并具有法律效益的购买合同，如果不成交的话就要控告乔恩。紧接着便掏出100美钞让他尽快找钱。更离谱的是，他居然还要收据。为了不被控告，乔恩只好心有不甘地卖给了他。不过好在加菲猫想到了救欧弟的办法。我在尼莫身上贴了1美元的标签。意识到是加菲猫搞的鬼后，乔恩直接将其撵出了家门，直到把欧弟找回来为止。无奈之下，他只好恳求杰克帮忙。然而老鼠的办事效率确实高，消息传出去没2分半的功夫，控告律师家的地址就被打听到了。看着欧弟现在住的房子这么大，加菲猫瞬间就羡慕了。可欧迪却一点也不快乐，因为他很想念铲屎官，而小女孩似乎也看出了欧迪的心思，于是便决定把他送回家。而不知情的加菲猫为了救出欧迪，竟假扮成了送披萨的维多。嘿嘿，管家先生，是我维多，这是送给那个小男孩和那只伸着舌头小狗的维多披萨。哦，你不是送披萨的那个人，你还是那只肥猫。祝你愉快。尽管加菲猫假扮了很多身份，却依然被识破。就当他束手无措的时候，突然发现2楼的窗户是打开的，于是他紧忙以迅雷之势爬了进去。可谁料这竟被管家给看到。最后经过一番追逐，加菲猫竟误打误撞的被控告律师给逮住。非常抱歉，沃尔克先生，这只猫它破坏了安全系统，而且我发现小杰克不见了，还有那条笨狗也不见了。控告律师听闻后，瞬间就意识到他们可能去乔恩家了。然而事实也确实如此。看着乔恩和欧弟亲密的样子，小女孩满眼羡慕，只因她从来没有得到过父亲的关怀。这时控告律师走了过来，扬言一定要乔恩坐牢。小女孩见状紧忙阻拦，可却被一把拎过。你把它偷回去了，我现在要报警，并且以盗窃小狗的罪名指控你。但是爸爸，安静杰克，别让我控告我自己的儿子，我会那么做的。如果我必须的话，我一定会控告你的。嘿，让这孩子说句话吧。爸爸，这条小狗是我还给他们的。控告律师听闻后一脸懵逼，完全搞不懂女儿想要什么。直到乔恩说出狗不是父母的替代品的话后，控告律师才终于意识到了孩子想要的是自己的关怀，而不是整天的控告别人。乔恩，你欠我的那张支票，别担心，4点半控告你哦。